稻子割了，长出来又要成熟了。赤脚踩在泥土上，可以治脚气、治灰指甲油，接地气啊。特别是人火气比较旺的，赤脚在田野里踩一踩，赤草在青草上踩一踩，很舒服啊。我家乡这个山以前没有仔细看，不懂得欣赏，然后觉得远方的世界好。老觉得西藏、新疆那边景色美，其实自己家乡这个山也挺好看的嘛。空山新雨后，天气晚来秋。看看我种的瓜，又长大了。这两天下雨，长得很快呀。盖住，盖住，不然那个。果蝇一扎，它就会生虫。有些人嘲笑我不会种瓜，我就要让那个瓜长到冬天，一直接到冬天来临，气温降了下来为止。还说我冬天来了，天天吃瓜嘛，吃瓜群众啊，当然天天吃瓜。有些人种了几十年的庄稼，还是那套老思想。该打顶的打顶，该施肥的施肥。该压慢的压慢，他当然会接啊，你不管他，他接什么？这两个嫩瓜给它埋到根部当肥料。你带工具呀、啊？直接用脚算了，用手太搞脏了，不好整。挖个坑。二十一世纪新型农民，要懂得创新了、啊。好，这一半边拿到另外一窝去。哎呀，真是个天才，还在使劲的接呀、啊！我怎么觉得还比夏天的时候接的多一些？把这个尖儿给掐掉，不是它长不大。边掐过，这里有，把这个小芽芽也掐掉，这个尖掐掉，到处是瓜呀。过一段时间让他们羡慕吧，羡慕我。有瓜吃，他们的瓜已经不打你了，一个月前都不怎么打你了，他还接给你接个毛啊！糟了，这个瓜好像活不了嘞，得发黄了，要蔫了，浪费啊，浪费啊！这是一个大瓜。看这个色泽，这个质感，温润如玉啊！摘掉，摘掉，拿回去吃了。
吃瓜群众，天天吃瓜。呀，这里一个土包包，月黑风高，赶紧回去喽。全是瓜，各种各样的，嫩的、老的、奇形怪状的、湿的、冬的，吃瓜的命哦。今天晚上哪里开刀，就是你。